造成了对方的多次失误，所以它的功效不定给对方带来了很大的困扰。但是相比之下呢，这个克里桑呢要比阿波罗尼亚的经验要多一些。乒乓球训练基地啊，有一个日本横滨的青少年的俱乐部啊，正在那里。朱世赫打得还是比较顺，那么从整体讲，应该说这场球朱世赫要占上风一些，因为从克里桑来讲呢，他的你要打削球呢，真的要赢削球的话，你还是要一定要用正手。是的啊，你没有正手，没有杀伤力啊，你是很松他正手，正手位和中路，不可能用反手。朱世赫在昨天就是在第一盘的比赛里边一上来啊，就是3-0，先这个打了一个好的基础。漂亮，大家可以看到我们现在国家队对削球打法有哪些扶持政策呢？确实从国家队来讲，在这方面还是有很大的一个扶持的政策。那么我们对一向参道北化齐范，就是说各类打法的长交啊、正交啊，包括横板的这种反手深交，在这方面我们现在从二线开始破全破了。所以呢，我们还是要去争取要多一些各类打法，而且大家要注意到一点，只要你是其他的打法，你能够只要好一点。这个在整个的比赛中发挥的很到位，结果是3-1战胜了日本的水谷隼。现在是拉吊结合，这个打法就是攻守的变化有了一些了解。对拉，这种球一般来讲，消散。应该是对下旋球的判断，啊，就是转还是不太转，对，所谓的转不转，漂亮，这个反手力量非常大，啊，这一段克里桑打的还是比较冲，再拉出去再进来，所以这段灯光各方面效果还是比较漂亮的。现在克里桑采取的是。就这个球啊，在旋转的时候特别非常转的时候，你一被碰，它一个反旋转会过去。是的。漂亮，再来！这个上去以后，去年萨姆索诺夫是3-2战胜了水谷隼。第四盘就是张继科和波尔，漂亮，守得非常好。最紧张就是朱世赫，攻削变化，他感觉拿不定的时候，这个人就比较硬，啊，现在松弛下来了。漂亮。朱世赫啊，各自都有问题。我们先看比赛。战胜了中国香港选手唐鹏，哇，也挺困难的。拉锯战，猛攻可能是你的消耗很大，你的体力。对，进来，再出去。再找机会，好，第四下，对，进来，对，好球，来了，这个没办法，这个球啊难度太，拉中路了，太着急了，有耐心，寻找机会。反手冲，
朱日赫对克里桑的反手已经适应了。急啊！一旦啊连续打不死的时候，他就着急了，容易失误。你看朱日赫防得太好了，高调弧圈拉起来。啊，可能这个一面就要有巧的东西，要有突然的东西，也要有拉锯的东西，都要掺，要加进去。嗯。漂亮，好的，还有就不错，是吧？能够把角度拉开了，拉开了你就会出机会。对，一定把角度打开啊！来，最重要的就是要耐心啊，不能着急，现在有点急，显着啊，老想一两板就打死对方。他遇到朱日赫的时候，他就会知道怎么样去对付他。反拉防得不错，定也没转过来，又一个，还是这个位置转了。反拉，斜线，啊，真是不需要果断，不能犹豫，高调弧圈，机会，再来中路，打中路，这是施拉格。拉中路，冲正手，再拉起来，还是连续吊，高吊，前冲，再高吊，再吊，前冲，哎呦！郑永帆，你拐个小站脚，给他拐出去，再拉回反手去，他马上脚就大了，就开了。你看，都是拉削的，拉的中间，擦边。他都是比较啊，关键球，关键球，这个刚才显然是犹豫了。对，另外那个球也稍微比较长一些，第四盘啊，反拉了啊，最终决定性的。